继续过来安排一条第二歌，潘越云的这一首歌《锦鲤这条路》，失败的，好听，超好听的台语歌。这首歌这样吗？这卖油哦，这条歌那个油，这条歌起一撮卖。阿妹啦。 起发。哪会同款情义一条路，予你行着轻松，我夹着难过。什么呀？好花，予你夹着轻松，我夹着难过。什么意思？这个要怎么解释啊？这种单位啊，兰坡。哎，史特龙饰演的兰坡，不是因为太红了。我是要讲也该安尼感觉，因为这种单位讲我的体格敢若南坡咧。夹到兰坡，就是。好啊，你莫搁讲啊，你回事。好，我夹着南坡哈。四分卫乐团。好。予你夹着轻松，我夹着艰苦。 哪会同款情义一条路，你拢满面春风，我拢迷人风，不愿承认心内事无，绵绵等你霸王迎上风。什么呀？什么气功？不愿承认心内事无，绵绵等你霸王迎上风。好，当然嘛，唔是安尼唱，唔是唱，啊无变唱，佩珍，绵绵踏着你的脚步。哎，是，这是你再读一遍。不愿承认阮的爱你是错误，不愿后悔，何必多风错？不要这样啊！哪会仰望啊，水起来喷头毛。哪会仰望啊，水起来喷头毛。哪会仰望啊，水来喷头毛嘞？谁有这种事啊？较早就是安尼。你真正已经因为较早哈，以前我们都在跑舞台，我们都在赶场。哦，那我们呢白天也有一场。是。那艺人大家都知道，大部分的人都很晚睡。 对，夜生活。对，那中午那一场就很赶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我太太也就已经快让我上台了。哎，你也在讲台语，我看你。因为我已经要唱，因为我已经要得到我唱啊。哦，是。我头毛做乱，你知道？哎呦，我太太。那头毛都无啊，真系做乱做。我太太就乱哩吼，起来，跟着吹风机，跟阿吹好势，你知道？哎呦，因为较早迄个，我都帮我水洒了。 哎呦，爬门水是帮我水哦。就是 DDT 那种东西吗？杀虫剂。我跟你讲，装到一半呢，我当场昏去。哎呦，就打上昏倒。好扯哦！这是跟他帮我昏去哦，啊，跟他昏去。我这真正代志。连人都昏。所以这真正有这熟悉的了吼，那也总会帮他水吼来喷头。喷头毛。好，谁知道这一句来？张若君。知道。张若君终于。从头到尾就这一句，我就会唱这一句。好。哪会同款情义一条路？哎，标准哎，锦鲤，我也要讲台语。哦，你也讲得真好来。予你行着轻松，我行着艰苦，哪会同款情义一条路？你听一丝牵动，我听壁自摸。 什么意思啊？你听一丝动，一丝七动，一丝七动，我徛壁厝摸。哦，意思讲哦，徛壁你知无？徛壁唔知。占壁，不是迄种300块咧徛壁迄种的吼。你是讲你多听一丝七动，你听3空，但是我多听7万个。 我徛壁啦，徛壁就是边章啊，就是1叫2首，过来听3首，3首我再徛壁，你知无？啊，结果占壁。 你听遐尼水，我结果听徛壁，我家个自望运气真好对。好，谁知道正确的？小钟。你拢满面春风，
我拢在拉好，拉好，你是不是拉好？我拢在拉好，客家有个应该是落雨啦，落雨，我拢在压好。好，我你们算，哎，再算对，哎，再对，对1分了吼，小马得1分，小钟啊！我心你心内思慕，秘密等着你的脚步。不愿承认阮的爱是懦弱。不愿承认阮的阿姨是诺诺。好恐怖对，要哦！请名模唱一下。好，听我来。淑珍啊，淑珍啊，诺诺把你把不到啊。我心灵阮的爱你是错误。好听，对对，答对了，得1分。不愿后悔何必当初。